大家好，我是科技小飞哥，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新的 AI 应用 PO，一次性集齐7大 AI 聊天工具，注册非常简单，可以无限制使用 ChatGPT，还可以免费使用 GPT-4，非常值得大家使用。我相信有不少小伙伴由于各种原因，到现在还无法在 OpenAI 使用 ChatGPT，可能根本无法注册账号，可能使用一段时间后被封号。今天我就给大家介绍一款 AI 聊天应用 PO。它集成了 ChatGPT、GPT-4、Claude 等多款目前最强大的聊天机器人，让我们轻松在一个平台上可以同时与多个不同的机器人进行对话。最主要的是，它这个软件相对于 OpenAI 的 ChatGPT 来说，注册非常简单，没有那么多限制，而且是使用的原生的 ChatGPT，还能免费使用 GPT-4。PO 的官方地址是 poe.com。PO 是国外的知名问答社区 Quora 推出的一款 AI 问答应用。Quora 号称美国知乎，在国外还是很出名的。PO 它本身并没有自己的大语言模型，而是将目前最强大的一些 AI 聊天机器人集合在一起，形成了一个 AI 问答互动平台。用户可以同时与多个 AI 聊天机器人提出问题，并获得相应的回答。首先，我们讲一下 PO 的注册，它的注册非常简单，不像 ChatGPT 一样还需要验证一个手机号码，它只需要邮箱就能注册。我们进入首页之后就是登录页面，我们可以使用手机号、谷歌账号、email 地址和苹果账号注册登录。注册完成之后，就能直接与 ChatGPT 和 Claude 等机器人聊天了。我们直接使用谷歌账号注册登录，我们直接选择我们的谷歌账号。这样就注册完了，是不是非常简单？只需要3秒钟。我们无需手动与 OpenAI 或者 Claude 账号进行关联，这对没有办法注册 ChatGPT 账号的朋友来说是一个不错的解决方案。我们直接打开 ChatGPT， 我们随便问他一个问题。可以看到，我是 ChatGPT 一个基于 GPT 3.5 架构的大语言模型。当然了，PO 虽然有多款聊天机器人，但是目前能够免费无限制使用的只有 Sage、ChatGPT 和 Claude Instant。像 GPT-4、Claude 加、Claude Instant 100K， 它们是有使用限制的。比如说 GPT-4 每天只能使用1次，Claude 加每天可以使用3次等等。如果想要额外的次数，就需要付费。我相信 ChatGPT 和 GPT-4 大家非常熟悉，它们是目前世界上最强大的2款 AI 聊天机器人。Claude 我之前也专门向大家介绍过。那我们就简单的来体验一下，我们用网络上比较火的一个问题来验证这个模型是不是 GPT-4。比如说，我们问一个问题：周树人和鲁迅是什么关系？这个问题在 ChatGPT 上，它的回答是非常错误的。可以看到，这个就是 ChatGPT 3.5 的回答。周树人和鲁迅是中国现代文学史上的2位重要的作家和知识分子。可以看到，这个就是他们的 AI 训练的数据有问题。那我们使用同样的问题问一下 GPT-4， 可以看到 GPT-4 有1次免费的使用额度，它就是每天可以免费使用1次。如果你想要多次使用，那你就需要付费。但是没关系，1次够我们做测试用了。我们点击。可以看到 GPT-4 和 ChatGPT 3.5 它就完全不一样了。GPT-4 的回答就完全正确。周树人和鲁迅是同一个人，鲁迅是周树人的笔名，鲁迅原名周树人等等等等。大家可以看到 GPT-4 的回答就非常完善。当然，我也顺便给大家介绍一下其他的几个模型。Sage 聊天机器人也是由 OpenAI 公司开发，它的技术源于 GPT 3.5。我们也问它同样一个问题：你是谁？我是 Sage， 一个由 OpenAI 训练的大型语言模型，基于 GPT 3.5 架构。我可以回答许多问题。其实它和 GPT 3.5 相对比较类似了，你可以自己体验一下。像 Claude Instant 我之前也介绍过了，是由 OpenAI 的前工程师创办的公司，然后研发出来的一个 AI 机器人。我是一个人工智能助手。当然了，我只是给大家简单展示一下，我就不做问题测评了，因为这里面使用的就是原生的 ChatGPT 模型，跟你直接在 OpenAI 的 ChatGPT 官网上使用没有任何区别。如果大家有兴趣，可以自己注册，然后尝试一下，也可以做一些测评。当然了， PO 除了网页版，它还有 iOS 和安卓的 App。如果你使用的苹果手机，可以直接去应用商店搜索
它的名字就叫 PO Fast AI Chat。当然，如果你是安卓 App， 你需要去 Google Play 去下载。这就是 Google Play 上面的 PO Fast AI Chat。其实除了这些 AI 聊天机器人 ，PO 里面还有其他非常好用的工具应用。我们在左边的侧边栏找到探索机器人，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最火的一个就是 Midjourney， 它是一个 Midjourney Photo Promoter。它有什么作用呢？我们打开来试一下。我们可以发一段简单的描述给它，它就能返回一段详尽的文本提示词，帮助我们在 Midjourney 生成更丰富细致的画面。这个简直太酷了！比如说，我们就简单描述一下，它就可以生成 Midjourney 的提示词，然后把这个提示词复制到 Midjourney 上面，它就能给你 AI 作画了，是不是非常酷？针对普通的需求 ，PO 是完全免费的。当然，如果你有更高的需求，比如说无限制使用 GPT-4，你可以点击 Subscribe 订阅，这个费用比 OpenAI 的 ChatGPT Plus 会员稍微还要贵一点，而且无法使用 GPT-4的官方插件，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实际需求选择。如果要求不高的话 ，PO 里面的免费 ChatGPT 和 Claude Instant 就足够大家使用了。如果你觉得我的视频对你有所帮助，麻烦给个一键3连吧，谢谢大家。